聚会不无聊，开心到冒泡，酷的聚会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子，也是贺顿。请用三个词形容自己：专业、温暖、力量。请分别评价一下你眼中的钱开义和叶家辉。钱开义就像开了屏的孔雀，很可爱，很活泼，开朗阳光，有点欠欠的。然后叶家辉是那种会有距离感，然后未知。钱开义的哪些行为最打动你？钱开义其实他是在默默守护，而且他很有分寸感。虽然他表面大大咧咧，但当贺顿觉得侵略到他的时候，钱开义会第一时间照顾贺顿的感受。贺顿对于未来生活有着怎样的期待？希望可以跟钱开义好好的过一辈子，并且靠着自己的力量去帮助跟治愈更多的人，还有希望自己的父母和朋友可以开心健康。女心理师这部剧吸引你的地方是什么？吸引我的地方就是女心理师这个职业跟这个题材，我很感兴趣。拍摄过程中最大的挑战是什么？就是它很多专业名词要很严谨，心理师职业性这方面也要很严谨，就是你很多词是不能错的。觉得几位主演中谁最有当心理咨询师的潜质？其实我觉得小景哥，你别看他表面大大咧咧的，他其实内心很细腻，而且他能够观察到我每一个表情、微表情，就是他太了解我了。当我也没有跟他说我有这方面困扰的时候，他其实就已经知道了，并且他会私下默默的给我发，就是让我加油，所以他其实是很暖的，然后我就愿意把我的心扉打开，并且他真的是有在很认真倾听跟担心你，所以就是有一种很信赖的感觉。井柏然说你们是可以互相分享秘密的好朋友。对对对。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个井柏然的小秘密吗？那还能跟你们说？那我这朋友当不当了好吗？人家跟我说秘密，我说我现在跟你们说啊，井柏然跟我说我什么。其实也有八卦呀，好玩的呀，包括自己的一些事情都会分享。还记得多年前跟井柏然合作的第一部剧吗？现在想起来印象最深的是什么？第一次合作俩都是小孩儿，就别说什么剧情了，人物啊这些都不会，我们都不会去太想，就明天现场挺好玩的，我们能够成功演完这一场戏不被导演说就很开心了，然后那时候让我们干嘛我们就干嘛，一点偶像包袱都没有。但是就是合作的很愉快，我印象就是他当时很爱跑，就是满场跑，因为比如说我们的椅子就放在这儿，他的椅子永远是空的，我就会问，我当时问他呢，有一个跟着他的助理，我说小景哥去哪儿了，他助理说我也不知道啊，椅子给他放在这儿就没了，然后你就待会儿看着他从这儿啊跑到那儿啊，这儿就他哪儿都去，就是不坐着。然后他很爱吃零食，那个时候他在现场，就是我们当时坐的那个公，就大家都坐用一辆车嘛，那个大巴前面有一个大箱子，全是零食，然后大家就每次就吃，这就是小景哥的，因为他特别酷，爱吃零食，但他不好好吃饭，就这两点给我印象特别深。还有一次是最逗的，是小时候我们拍戏，有一第二天，他到现场，因为我妈妈在陪着我嘛。他说阿姨吓死了，差点昨天去敲你们房间，他说我一晚上没敢睡，感觉闹鬼了。我当时心想他胆儿怎么这么小，这是我印象最深的。多年后再合作，觉得井柏然有哪些变化？对，零食确实现在不太看他吃了，可能还是成为了男人以后对零食没有那么大的兴趣了。第二个，他在现场的运动量跟他那个活泼劲儿，你看他能在一个地方待着了，最起码你跟他聊天的时候他是能一直坐在这儿的，你是能看见他这个人的，就这两点是跟以前完全不一样。而且他真的是，我觉得小景哥呢，他特别的有内涵跟文化，我很爱跟他聊天的原因是因为他只要一说话，我就觉得这个人怎么这么有文化，然后喜欢听他说话，然后喜欢听他分析事儿，他跟你分析的你就会觉得都是对的，就他跟我说很多事我都觉得非常的对，就会让我很信任他，因为我觉得这两年他变化很多，他看电影啊，看书啊，而他对自己要求很高，我认为他是我见过这么多人当中自律最高的男，其实就男艺人吧，也就是之一，他真的对自己超级有自律。自己会去考古女孩冲冲冲的画面吗？我看有一场戏我们俩拉手嘛，我都不知道那场戏在干啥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们俩穿成那样，但是我觉得很可爱，就我不觉得丢人，我是觉得看看自己小的时候原来是这样啊，挺逗的。
怎么看赫顿和钱开义一顿 CP 的名字？就吃饭呗，我们俩就一顿吃一顿饭，还是跟饭有关。如果在一顿后面加个词儿，会是什么？一顿饭、那还能一顿打，一顿揍。评价一下赫顿和汤丽丽炖汤 CP 这个名字，挺好的呀，我觉得听起来很温暖，很幸福，因为吃东西会让人很幸福嘛，而且炖汤感觉更暖。跟倪萍老师的合作感觉如何？倪萍老师因为真的是大前辈来的，结果跟他拍戏我刚刚有点紧张，说实话他对自己很严格，我就怕说会不会万一我搭的不好会不太好，没想到他非常随和，而且他属于那种我怎么演他怎么搭，然后他在现场很照顾我，而且他一直在鼓励我，他就拉着我的手一直聊天，我到后来跟他拍戏我真的觉得就真的变成母女好朋友那种，就一见面就跟着他坐呀，抱着他就很亲切，而他也从不发脾气，特别好。生活中自己有哪些调节心情的方式吗？调节心情就是难受的时候就让他释放出来，我不憋着自己，对，就是当下谁劝我都没用。我现在是什么？我现在不掩饰自己，比如我难过委屈了，我想哭我就哭了，但是哭完以后擦完眼泪也没事，但是会有点没面子，就觉得就让我觉得反正自己开心比较重要。我们赫顿就是人间小天使，在清风细雨中慢慢敞开心扉，好想现实中能跟他做朋友。我也想有这样的朋友。赫顿，你把男人该干的事都干了，还给不给男人一条活路？所以钱开义才是更加优秀的人啊，出现了。你不光有好看的皮囊，还有有趣的灵魂，上帝是关了多少门和窗才会有你这个意外？哦，谢谢 Thank you。 我觉得赫顿是榴莲吧，就是他长满了刺、小景哥就像一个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对方稍微直接一点，已经过了猜的年龄。导演在拍之前问我说，你的身体有没有一些特异功能，就是我说啊，我是真没想到，我觉得我怼人也很厉害了，这个戏我甘拜下风。我们俩私下关系是那样的，那你突然要拍吻戏，其实你是哎，怎么心里怪怪的，就这种感觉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忙碌了两个小时，陈师傅开始制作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恭喜这个新人走入人生的新的旅途。祝